大家好，我是 Miki 老师。今天要分享的绘本是《说到做到》。我们可以看到书上有一只小狼，它发生什么事呢？我们赶快来看看吧。嗨，小朋友，你们好，我是小狼。今天是我第一次自己出门打猎哦，希望我可以顺顺利利的。我先躲在草丛里哦，嘘。这时候突然来了一只，咻，我抓到兔子了。早安，你好，在我吃掉你以前，你最后有什么愿望吗？能不能让你放我走啊？当然不行哦。那你念个故事给我听好吗？啊，还要我念故事书哦。当然，小狼没有带故事书在身上，但小狼的爸妈教他说，一定要尊重别人最后的心愿。好吧，那我只好回家拿本书了。我保证不会动，连一根毛都不会动，说到做到。于是小狼咚咚咚咚咚跑回家，他找啊找，找了一本书，又咚咚咚咚咚跑回来。哎，兔子呢？小朋友，你们有看到兔子吗？当小狼带着他最喜欢的故事书回来时，兔子已经不见了。哼，他是个骗子，他骗我。小狼只好再去抓新的猎物。这一次我要躲在石头的后面。小狼等啊等，等啊等，终于出现，砰！呱呱呱呱呱呱！我抓到咕叽了。我问你，你最后有什么愿望吗？自由？不可能，我快饿扁了。那你弹首歌来给我听吧。我有一本很棒的书，你想不想听故事啊？不，我想要听音乐。你要尊重最后的心愿，我知道。好吧，那我去找把乐器。我发誓我不会乱动，连一根羽毛都不会动，说到做到。于是小狼咚咚咚咚咚跑回家，他找了一把乐器，再咚咚咚咚咚跑回来。哎，公鸡呢？小朋友，你们有看到公鸡吗？砰！公鸡当然没有等小狼回来啊。又是个骗子，哼，我很生气。于是小狼只好找新的猎物。这一次我要躲在树上。小狼等啊等，等啊等，有一个小男孩刚好经过，砰！他跳下来压在小男孩的身上。在我最后把你吃掉以前，你想要什么？我想要一张画，拜托你。哦，又要画画。不过小男孩没有要求放他走，给他自由，甚至还说了拜托。小狼叹了一口气，唉，只好咚咚咚第三次回家。放心，我不会动，连一根头发都不会动，说到做到。于是小狼咚咚咚咚咚跑回家，他拿了画画本还有画笔，再咚咚咚咚咚跑回来。哎，你还在啊？对啊，我的爸爸妈妈说一定要遵守约定，说到做到啊。哦，那我来帮你画图吧，你不要动哦。嗯，好。哇，你画好了，画得好棒哦，非常谢谢你耶。那现在你要把我吃掉了吗？太可惜了，我真的很想把你画的图拿给我的朋友看哎。好吧，那要快一点哦，我很饿哎。于是小男孩带着图画走啊走，走啊走，小狼跟在他的后面，
很快的，他们走到了森林的一个房子前面。朋友们，你们看这个画画画得多好啊！原来小男孩的朋友是谁啊？是兔子跟公鸡耶，画得很棒，对不对？我跟你们说，是小狼帮我画的哦。这时候小狼走了进来，兔子和公鸡看到了，糟糕，怎么办呢？他人很好，对不对？小男孩忙着把他的画钉在墙上。可是小朋友，你们有没有发现兔子和公鸡不见了耶？他们去哪里了呀？你们赶快猜猜看吧。知道答案的话，请把答案告诉爸爸妈妈或老师吧。好，故事说完了。好听的话，请给 Miki 老师拍拍手。可以的话，请去买这本绘本。说到做到。